这次我赞成金溥聪，我这次非常赞成金溥聪，因为金溥聪这段时间辅佐侯友宜哦，他慢慢抓到了侯友宜的人设。OK， 侯友宜不管到庙里面，不管到群众多的地方，他最自在这个游刃有余的时候，就是讲到他当警探的那段时间，除暴安良，为了中华民国，他可以抓所有的坏人，枪林弹雨在所不惜。所以侯友宜的人设是什么？除暴安良。所以他也讲过啊，他说有些人不是我要抓，是因为检察官叫警察来抓嘛，检警嘛，这一定是你警察不能乱抓人啊。要检察官开了相关的这个命令之后，你才能来去抓。所以侯友宜说，我是遵从检察官的命令，执行国家的任务。那这一次，你朱立伦是怎么样？是觉得检察官太昏庸了吗？对不对？要还高虹安清白，他不是说勿枉勿纵。如果说勿枉勿纵没有问题当然，对，就是说这个事情你要判清楚，好的你要还他清白，坏的要重办，这叫勿枉勿纵。可是朱立伦偏偏选择了一个是我们大家一起帮高虹安加油。要还他清白，这就表示检调在乱搞啊，对不对？那侯友宜怎么能够跟着走呢？因为侯友宜的人设就是铁汉，就是执行检察官的任务，就是除暴安良。那高虹安这个状况目前是无罪论，因为还没有判嘛，只是起诉的是无罪论。可是按照高虹安的做法，他是不是对他的这一些助理？对他的这些帮他做事的人用权势给了他不安心的感觉。那这个是侯友宜要伸张正义的，侯友宜要帮这些人伸张正义，侯友宜要帮全民的荷包伸张正义。侯友宜的人设就这样啊。所以金溥聪说怎么可以呢？这是一个被起诉的人了，国民党的主席怎么可以跳出来去支持他？而且你想想看，这当时把这个案爆出来的是我们国民党新竹市长的候选人林耕仁呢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事情，除非有一件事。我觉得金溥聪想的还远了一点。我觉得朱立伦怕一件事，怕当时罢免陈柏惟之后，最后林静怡当选了。那这个事情如果有那么一天高虹安下台了，那是不是要重选？那他怕说重选的时候又是林耕仁对上沈慧虹，又把新竹市变民进党的。所以朱立伦是不是怕这样呢？我觉得朱立伦可能是怕这样，他并没有怕到说总统大选还远。可是对你来说，对金溥聪来讲，他既然辅选的是侯友宜。那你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他巴不得就是侯友宜的选情是最好。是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说是对柯文哲来讲的话，那当然高虹安如果照刚人讲，高虹安会不会伤了柯文哲的选情，或者是对郭会不会也有一些的影响？那对金来讲的话，那简直是天上掉下来的这个礼物啊！然后你不帮我抓着这个，然后你现在回头去突然讲说，哎，不，这个真的是感觉白话我跟你讲，冤枉到了极点，大家。那对金来讲的话，这明明摆在眼前的礼物，你叫我不要，然后还背后捅我一刀的感觉，他会有这样的感觉。这个一个手榴弹掉到了对手阵营里面去，你应该是赶快叫我的人后退，不要给炸到。那你不是，你是飞身去扑那个手榴弹。你这是什么党主席啊？对不对？这是好事，因为这件事情出来之后，如果国民党划清界限，就是很明白，勿枉勿纵，我们尊重司法，我们希望高虹安市长你。明白白的说，不要任何隐藏，因为这对谁都好啊。那剩下的事情是民众党的事，请民众党好好的处理。一次可以伤多少人？郭台铭受伤了，这个柯文哲受伤了，你国民党可以立于不败之地啊。当郭跟柯因为高虹安的事件被炸了，或是整个被影响到之后，你侯友宜一定会上升嘛。就算你没出息不上升，他们两个也会掉嘛。那至少变第二嘛。那也等于上升，那也等于上升嘛，就你没动嘛，可是人家往下沉嘛，你也等于上升，那至少你跟赖清德虽然有差距，你还是第二嘛。那可是这个时候朱立伦却跳出来是我的支持高虹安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盟友，因为民众党是盟友，我们不能撕破脸。柯文哲有怕不跟你撕破脸吗？柯文哲只怕跟郭台铭撕破脸，柯文哲从来没有怕跟国民党撕破脸，所以金溥聪不高兴嘛，人家有看得起我们吗？人家有把我们当成个咖吗？人家把我们当成是老三。然后你却要去遵从民众党，所以金溥聪心里不是滋味啊。我觉得一个有志气的政党，不能为了胜选而去做了一些没有志气的妥协。你应该是看到的状况，不管它是蓝或绿，你只是管是非。今天是白的出问题，不管是不是盟友，只有是非，只有黑白。你是错的，我就要批评你；你是错的，我就要挞伐你。为什么？你是一个有是非的政党，你是一个有正义感的政党。这才能够跟侯友宜的人设绑在一起，所以这一次金溥聪的想法，我完全支持。OK。